花莲县府原民处21号在台湾原住民族文化馆举办第14届全国原民语戏剧竞赛花莲初赛，比赛分为家庭组、幼儿组以及社会组共3个组别，而各组的竞赛优胜队伍除了奖金还有奖状鼓励之外，将代表花莲县参加全国总决赛。现在其中也相当重视母语以及文化的推广，县府长期推动原住民族语言传承以及发展，积极透过原住民族部落大学开办课程师资，每个月皆以各乡镇市公所语言推广人员进行族语推动议题探讨，致力族人们提供多元学习的机会，鼓励大家自信说族语，促进族语文化生根以及永续传承。原住民族委员会每年举办原住民族语言戏剧竞赛，希望将祖先丰富美丽的语言代代传承，期望族人们借由短片的舞台剧，结合族群文化生活内涵以及多元鼓励的家庭、部落、学校踊跃发挥创意，让族语扎实的应用在生活当中。族语要振兴、要复兴，是从我们的家庭开始，然后呢，其实在我们的学校，其实在我们的社会，我想家庭很重要，我们的父母亲、我们的阿公阿嬷，在家这个在我们的这个家中里面呢，这个很自然的可以跟我们的小朋友，可以跟我们的孙娜们呢，用我们的母语、自己族语的这种方式来来对话、来学习，这样的一个过程是很自然。我想我们现在的这个母语的振兴呢，是从我们的地方开始，然后推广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社会。县府原住民行政处处长独孤少恩表示，对未来县府积极推动各项族语工作不遗力，历年来欢迎参与全国决赛团队都有获得卓越佳绩，累积成果相当丰硕，为鼓励原住民家庭部落族人们共同努力传扬原住民族文化，期盼借由这次活动建立观摩学习以及交流平台，提高对社会多元语言发展的认知与认同感，提高社会对多元语言发展的认知以及观感，带动学族语的风潮，培养发展族语的使命感。记者 John 黄世伟老。